他们很多叫我正方形，就是因为我的名字是正繁星，然后谐音就是正方形。你和蓝 DJ 有一点的嗯，性格都是属于那种比较慢一点，然后柔和一点的吧。是比较腼腆。呃，有一点。然后跟粉丝表白有什么？就很谢谢大家的支持吧然后比较幸福。<laughs> 人生中哪个阶段对你影响比较大？从小其实蛮听话的，我觉得来北京开始表演这这段路是我觉得还算蛮叛逆的一件事情，因为我是没有跟家里任何人说，然后自己一个人来了北京。以到现在支持吗？现在有一点支持了，就就是我觉得还是需要用把我的作品带给他们之后，他们会觉得我是有好好的在工作，没有在玩闹这样的。如果你不做这一行，将你怎么生要。 你会选择什么样的职业或者人生方式？嗯，其实我没有想过这个问题。我从初中的时候我就一直很想做演员，因为我觉得自己从小表演表演的欲望就挺强烈的。那二零一九年还活着吗？嗯，二零一九年希望自己还能够有一部作品能够带给大家、这个。我是 hope f 想得美的那些人，我是陈白静。